韩国人做饭更适合晚上看，因为完全没食欲。冷冻鲜蟹，处理一下，蟹生拌辣酱吃，七七八八的酱料混在一起，煮了大酱汤，蟹钳留着下次吃。排骨焯水后加调料炖煮，七七八八的大酱汤。清炖鸡煮好，一半放冰箱下次吃，一半做手撕鸡拌着吃，剩下的鸡汤再加点七七八八的做大酱汤，分装起来还能多次食用，以为的丰盛晚餐，4菜1汤，煎、炸、蒸、煮、炖。韩国人的丰盛晚餐，凉拌菜、调味大酱汤、费碟子的摆盘小菜，一种精致的敷衍快手菜。虽然看起来不丰盛，但也花了不少时间，特别催眠。